中国大陆现在因为各方各面的这些制造能力从民用的到军用的都非常强，所以呢，如果说真的要开打的话呢，跟美国作战的话呢，中国大陆造舰能力呢其实是速度非常快的。那美国当年其实是造舰能力也很强，但现在呢跟中国大陆不能比了。我们现在看到这个美国现在也开始担心说中国大陆的海军吗？现在来看到是说美国的这个 Rubio 议员就说，解放军这个海军在本世纪末的时候会取代美国海军，然后还说呢，美国的海上力量对于对抗共产主义的中国大陆至关的重要哈，好，开始炒作中国大陆的海军实力。好，但不管怎么样，中国大陆最近呢也被说忙着要造三大的战舰，忙着下饺子了。我们来看看哪三大战舰呢？第一个是052DL， 这个是大连厂同时建造五艘新批次的052DL， 看一二三四五哈，五艘，然后两艘已经下水了。另外 DL 呢，我们把它对比，这是 D 跟 DL， 它长了一点点。然后呢，它是呢来看到 D 052D 其实有三批次，共服役了25艘，其中 DL 的这是比较长的呢，共建了12艘，等于25当中12艘是比较长的。然后呢，其实它是用2年就下水了12艘，真的很快。现在又有新的一批次的052DL 在建造了。还有来看到的是动五五啊，动五五大区现在说第二批次的动五也来了，好，来看到它要不要它变新的一版叫做动五五 A。 那动五五 A 有什么亮点呢？排水量1.7万吨，然后呢还有包括了全电动力的体制，那射程呢还有呢4000公里的反舰弹道的飞弹，然后还有包括了战略激光武器等等，这是动五五 A 可能会装的相关的武器跟它的数字。好，你看 052DL动五 A 还有什么呢？054B 好，沪东中华造船厂也在造054B 的护卫舰，说海军也等了10年了。这个造舰，二次大战最厉害的是美国，啊，不但军舰造得快，商轮也造得快，所以他为了贯彻他的海权霸相，在全世界他要掌握海权，这个马汉的海权论呢，在美国执行得很彻底。可是到了现在啊，美国的造船业因为商用的造船业萎缩就不行了，那中国大陆的商用造船业发达了，所以船坞就特别多。今天要决心要弄到军舰上，那它生产的速度就快。第二个，我们看中共的这个军武发展，它有一个模式，比如我造出第一批，它不会接着造同样的。嗯，这一批到海里面经过海试、经过演习测试，优化优化，它就第二批又来了。但这个间隔距离很近，换句话说，它很积极的在造。对，你看052D 啊，它是护卫舰，它又有飞弹，它有攻舰飞弹，也有攻地的飞弹，它是一个多用途的攻击用的这个战舰，它应该叫是战舰，它比航母的火力要大。是啊，航母只是提供飞机了，那052DL 它又加长了这个舰的长度，也加强了宽度，它的吨位也增加。那这个意思是什么？你第一批里面可能他觉得有什么不足、哎、我要增加什么东西，还要改换这个全电自动的能力、嗯、这些东西都会直升机能够、哎、里面变化很大啊、嗯、里面变化很大，要不然他没有照原来的模式做嘛， 对不对？那这个你看055是更大的这个大区了，我们叫做重巡了，嗯，它已经到了巡洋舰了，不是区了，它应该到上万吨了，应该上巡洋舰了。巡洋舰，嗯，那它的攻击能力，这个导弹的舱一二垂发，哎，一二垂发，这个垂发就可以对中美国本土都产生威胁。对，因为它还可以发射鹰击21嘛，对，好，这是一个高超音速的武器。最重要，它现在放了激光炮。哦，激光炮为什么很厉害？激光炮厉害，因为激光炮的。不像我们一般，你看我们那个野战炮兵，嘣一发出去要装填、要卸弹、要装，那个飞弹发射井也是要出上去以后，在里面又要装填。激光炮可以是连发的，哦，不间断的。它突电浆嘛，电浆跟激光那个射速很快，而且成本很低哦。听说我不知道哈，听说是5块钱一发，人民币吗？人民币啊，很便宜啊，它那个是电嘛，电的那个产生的这个机能嘛，那这个东西对谁最有用？对那个蜂群过来的无人机，无人机常常用一个战术，你打我一架，我来个几百架，你打左边，我右边进来，打右边前面进来，上下，
那一般的你用飞弹去打无人机成本太高，嗯，第二个你用机炮你也不见得能够完全达到，嗯，这个激光突突突突让以色列已经搞出来了嘛，是，所以这个是未来海军的一个主战兵力啊，嗯哼，它如果射程更远，那个焦耳数更大，它就变成攻击船了、啊、对不对，它又可以防御又可以攻击，所以它的武器已经，你看现在我们最熟悉看那个一次大战二战那个舰炮越出越大，对，现在看不到舰炮，舰炮变成一个小的一点，是是是，对不对，但小但是攻击力强、速度快吧，对，它那个是打旁船周边，像索马里亚海盗啊、嗯、或者是那个飞弹快艇啊、嗯、或者是我们的那种小艇的攻击，它用那个，其他它全部武器全部现代化了，全部换了嘛，嗯，所以未来的海战呢已经不是我们看好莱坞电影那个排炮攻击了，那已经不是了、嗯、对，所以将来的海战是一个崭新的面部出来了，是两个在地平线看不到的位置就开始干起来了，对，因为呢大家都是投射的距离都很远，对对对，可能是很远的时候就要看到对方，打得远速度快，是，你知道吧，对，然后呢刚刚我们就讲了预警机很早就看到你了哈，那你如果说没有办法及早发现的话，你就会被处于劣势哈。尤其来看到说中国大陆造舰能力为什么那么强呢，刚刚将军也说了一个重点，因为民用的很强，然后呢在转用军用军民在转换之间就没有任何问题了。我们讲了很多次说中国大陆造舰采用是模块化的技术，你可以看到这个照片非常清楚，三块啊，三块不同的同时造码，到最后再把它再焊接在一起，这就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技术了。好，我们再看到下一章呢是有关于航母的部分。中国大陆呢大家都知道福建舰的航母，那什么有一个最新的动态哦，比如说你看看福建舰啊它动了，从这边动到这个地方，所以就开始讲说福建舰离开园泊位疑似要开始测试了弹射器了吗？好，陆美就开始说福建舰啊离开了园泊位，而且呢完成了像是涡轮的试车啦，开始要进行的是弹射器的相关的试验。这个福建舰对中国大陆来讲的话是不是又是另外一个关键意义？对，它是一个跳带，因为航空母舰这个电动投射是很重要的一个，因为蒸汽投射它一下子出来的那个力量太大，这个航母的飞行员呢颈椎都会受伤啊，它啪一下就把你打出去了，推力太大了，第一级的那个力量太大，那电动的可以是持续加速，越到后面越快，就好像你骑摩托车慢慢要开到、你总要个三秒五秒你才开到100公里嘛，对，那不会蹦一下出去那不一样了。那第二个，因为舰上的飞机不是同一样的重量，是有战轰机，有运输机，有直升机，有空警机，预警机，预警机那都要，我们刚才讲的空警600小小的，对对对，你一弹都毁了，这问题你推的力量的大小就毁了，那要调的啦、哦、对，不是每个人都受得起这个推力啊、推力的啦，所以电动就比较容易调算嘛、调控嘛，你什么飞机上来我根据你的载重我加速的速度多快推力有多少可以调整的，那个蒸汽推的它是后面力量就比较弱了、那电动机是越来越快的加速，就跟那个它电可以调啊，可以调，所以这个是航母。第二个，它因为它是平面甲板起飞的，那它带的弹药跟油料可以满载，满载就可以飞得更远，弹药带的更多，可以打得更凶，所以跟以前的滑跳啊，它又解决了以前滑跳的缺点。对，以前滑跳的就是飞机不能带装满油，也不能挂满弹，那战斗力就差了嘛。是，那这个就是完全破解了这个问题。嗯，对，所以呢福建舰才会说它有很大很大的一个关键的意义哈。那尤其是呢中国大陆呢这个新的舰载机上面也很多啊，有包括了预警机，刚刚我们说了空警600那么小一个，但是呢用了这个弹射的电磁弹射，它就可以调节，它就上去的时候就不会因为推力太大而受伤了而毁了。另外再来看到中国大陆呢其实呢在
做武器方面呢，真的也被讲说越来越快了，速度非常快。那现在看到的是歼20现在呢，欧亚时报有特别说，涡扇15发动机已经正在试飞了歼20。那我们来说到为什么涡扇15这么重要呢？例如歼10，它是涡扇10B，它性能大概是13.2到14吨这么重，它的推力大概是这样子。然后呢，来看到歼20的话，它也是。原本的哈还没有换中国心脏啊，这个更强的心脏之前，它大概是14.8，但现在如果是涡扇15呢，它是推力来到了18.5吨级。好，另外呢来看到哈，那跟美国相比呢 ，F22哈，美国最强的嘛，它现在来到了哈，它用是惠普的 F119的哈。它的发动机推力大概是17.7，17.7吨跟这个中国大陆18.5吨，中国大陆这个涡扇15还更大。所以这个东西就让我们非常惊讶，因为以前老共为了解决发动机问题下了很大功夫。本来是短板呢。短板，他跟俄国买，跟英国买，跟乌克兰买，然后自己仿造，可是造了半天还是推力不足。那现在居然短短几年里面，这个短板就变成强项了。我比你 F22多一吨多。对啊，多一吨多差很多吗？差很多啊！你天上推的力量越大，速度越快，对，而且反应越更灵敏嘛。所以这个将军有一个数字，为什么说速度真的很快哈？来，我补充一个数字，这是中国大陆的这个发动机的设计师陈荣辉他说的，涡扇十五发动机最大推力就是18.5万吨，然后呢，重点是它可以一分钟飞行52公里，超越了美国 F22。对啊，就是说空中机作战呢，第一个是谁先到，谁占有利位置。我们很普通的一个常识啊，以前的飞机打空战的时候。我站的太阳在我后面，哦，看不到你看我就是，那就叫做站高，这个战略那个高有位高位了。那现在是什么？现在一战场上需要你支援或者需要你反应，你速度快是不是先到？对，先告以后我站的高度站的高一点，就制空了，制空我俯冲下来速度更快，所以这个时候我可以选择对我有利的位置。等你或者是来攻击你，所以速度快是一个问题，而且解决战场危机速度也是快。第三一个就是说来去它又是逆中，所以这个东西啊，推力是很重要的东西，你推力少你就比人家慢。所以为什么空军都喜欢比快，它有它道理，唯快不啊，唯快不破嘛。你像以前我们抗战是用那个 Hawk 两个翅膀的，那快不起来嘛，那碰到临时机我们就很吃亏了嘛，就完全靠飞行员的技术嘛。是。那现在一样的道理啊，到现在还是快很重要的一个因素。所以快就离不开推力嘛。那 F22 的推力增加了，其他所有的攻击的推力也都增加。对啊，好，意思就是哈，全面提升。全面一起提升。刚刚将军用的一个词真的很重要，短板变强项。以前中国大陆被说这个发动机就比较不行，因为的确如此，工业化时代人家发展了那么久，我那慢慢来没错，但是现在这个加紧脚步已经呢，跟中国大陆，你看涡扇15已经推力来到了18.5吨，那 F22 其实用的是17.7吨，所以呢真的是这个短板变强项了。另外再来看到其实最近因为将军特别说了，以前很多的军事合作啦，或军事的这些先进的武器，都是源自苏联、源自俄罗斯。现在不一样了哈。但是最近来看到中俄啊是不受美国的炒作，现在美国当然不断挑拨说，哎呀，你中国大陆就是靠向了俄罗斯啦等等的哈。但是呢，其实中国大陆没有受到西方的这种带风向，现在呢还是怎么样去看到哈？最近呢，中国大陆的防长。李尚福去访问了俄罗斯，好，你可以看到普丁跟他进行相关的会晤。另外来看到这张你看李尚福跟那个普丁还有呢绍伊古，你看他们其实是你看坐得非常非常的近。那其实呢这个桌子很有名啊，因为呢他上一个接待的是王毅，也是很近哦。好，另外呢普丁跟那个习近平主席当然都是非常近，但是跟其他国家的元首不是长这个样子的。另外再来看到是说，好，那我想问一下将军，因为呢这一次被说普丁去见了这个
李尚福，那他有很大的关键意义哦，因为普丁说中俄要透过军事合作加强两军的战略的关系，然后呢还说会定期交换情报啦，举行联合军演啦，军事技术的合作。对，因为以前苏联是老大哥啊，技术领先啊，那现在老共的技术超过他了。哎，光这个海军就有说好多想买的。那海军，那你不要把俄罗斯气死了。真的，俄罗斯的海军气太差了，将来说不定不卖他几条船。这个你看啊，这个关系啊，普丁是茶几，连桌子都没有，靠得更近。对，好近啊！你看他跟习近平是这样子。对呀，好。然后跟马克宏坐的六哦，那个是八米以外的位置，中间可以跳芭蕾舞，八公尺可能还要用扩大器讲话了。然后王毅跟普丁也是很李尚福都一样，这个外交上摆这个小动作，就看出关系啊。嗯，那为什么中国大陆要跟俄罗斯要合作？唇亡齿寒嘛。今天北约在打俄罗斯，下一波就打我了，我能不合作吗？那虽然在美国到处在指责，哎呀我。中国大陆讲我中立，普丁为什么讲的也很婉转，没有说你军援或者你弹药给我，或者是你部队参加，美国都在故意讲这个的，因为美国已经在打预防针了嘛，所以普丁讲了一句话很有意思，我们加强军事合作演习之类的。对，早在两年以前，俄国兵不带武器跑到中国来操作中国的坦克，操作中国的海船舰，早就已经和军事合作的很那个了嘛，对不对？他们两军早就这样子了。你能够放弃自己的装备，跑到解放军的装备里面来，那还要学点中文了，还要看点中仪表板，已经合作无间了吧？对呀，我觉得他们是合作无间。那最近可能私底下，对吧？另外那个李尚福更有意思了，对，奥斯汀一天到晚要打电话给李尚福，对啊，不接，我们军事要会谈、啊，也不理你。李尚福的态度说：“你把我当成制裁的人，我还给你哈拉什么？对啊，你早就我跟你啰嗦什么？你把我当成制裁的罪犯，我还跟你谈话？我跑俄罗斯去跟他的国防部长谈，这一巴掌打得很响，就跟我前面讲的，中国大陆的态度已经180度拱手意味，不再低调了。你拿什么对我就拿什么对你。”甚至于我还更过分，到你家去，就那个山东号，对，山东号照理讲战力不比尼米兹强啊，是，就迎面而上啊，对啊，那这个不是一样吗？我奥斯汀我不见，我去见普丁，我去见他妈绍伊夫，对啊，我干嘛跟你见？我跟你见什么面？是，所以这个巴掌一巴掌一巴掌打得很响，这个是有利于什么？万一习近平跟这个拜登要谈话或者是谈判，那。中方可以要的条件比较高一点。对啊，当然是如此了，因为呢，美国现在放话了，五个人都想跟中国大陆谈。对，从拜登好朝布林肯好耶伦雷蒙多到奥斯汀，就是不跟见。王毅讲的很简单嘛，你带点诚意来谈嘛。对，你别跟我空谈嘛，你拿条件来嘛，你要解放什么，解除什么东西，解除什么制裁，我们再可以谈嘛。对啊，你一边在我背上插刀子，一边我跟你做朋友，怎么弄嘛？是不可能的事嘛。对不对？那谈中间交换嘛，你给我什么，我给你什么，你给我什么，对，对不对？而且站在一个平等的地位，要不然就不要谈。是，所以现在摆出来，这个叫摆 pose 摆得很明了。我不见你，我去见他。对不对？这个是今天郑克将军很精辟的解析什么呢？现在中国大陆跟美国是有所谓的实力跟你谈话哦。那以前中国大陆从外交上韬光养晦，到呢现在怎么样呢？已经不跟你让了。这秦刚也说，你不要以为你打我，我不会还手的，骂我不会还口的。另外再看中国大陆军事也有底气了，以前山东舰是宅男，但是他还没形成战斗力，现在不一样，突破第一岛链、第二岛链到第三岛链，东风二十西都出来了，更别说现在呢。你看，天天围堵我，但是中国大陆其实也不见得要跟你谈。我们在52台被撤照，我们在 YT 被限流、被黄标，我们在脸书被检举、被降触及，这些我们都遭遇过。但我们不放弃，让真相被听见、被看见。我们现在有自己的中天新闻网 App。这里永远不断线，请你赶快下载中天新闻网 APP。这个 APP 好贴心，中天的新闻直播和节目全部都在里面，一次满足。